上横行霸道，因为他是米勒法官的狗。他看见一辆自行车奋不顾身地追上去，直到追到自家的门口。当然他没有恶意，他只是为了好玩。回到家后的狗狗更是无法无天，他会亲自叫法官的2个女儿起床，但是最近他可能有点太胖了。厨房的厨师们听到他的声音，赶快将做好的菜藏起来，因为这只通情达理的狗狗实在太馋了。接着他被厨师礼貌地请了出去。今天是米勒法官的生日，他邀请了众多好友准备一桌丰富的晚宴。用餐前当然要先拍照留念，这时他的爱犬巴克走了过来，合影怎么可能少了他？拍完照的米勒太太惊呆了，因为巴克的嘴里叼着鸡腿，这是准备1天的晚宴被巴克搞砸了。米勒并没有教训巴克，而是坐在门前给巴克讲道理，然后不允许他今天进屋睡觉。偷狗贼早就盯上了巴克，这天也终于找到机会。他看男人是镇上的熟人，也就没有多想，去吃木箱里面的食物。可是接着木箱被盯死，他看见2个男人在外面交易。木箱在一个阴天的夜晚